咳嗽太凶太顽固，记好2个便宜招，1分钱都不要多花。不管你咳嗽有多长时间，这条视频可得收藏好，全家老小多种咳嗽问题都用得上。第一个，橘红痰咳液，它能调理全家大大小小10多种咳嗽问题，小到感冒流感后引起的咳嗽痰多，白天咳晚上咳，甚至咳到胸闷气喘，大到慢性支气管炎、咽喉炎引起的不适，都可以用到它。里面都是些甘草、化橘红等理气祛痰、润肺止咳的中药材，老人小孩都能用。第二个，甘草干姜汤，干姜6克，炙甘草12克，一起煮水喝，可以祛风散寒、补中益气，适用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、痰白、量多清晰，伴有头痛怕冷的朋友，你都记住了吗？